靳玉一脚踢开他的房门，把许念念扔在床上。许念念睁着眼睛瞪他，气鼓鼓地鼓着腮帮子，打又打不过，哎，好气哦。靳玉和他对视，喉结滚动，漆黑的双目变得更加深邃。靳玉突然俯低身子，双手撑在他身体两边，把他困在他的怀抱和床之间。我能亲你吗？他这次学乖了，知道请求一下。许念念抿着唇不说话，靳玉这人简直脑回路清奇。他突然发现跟他置气是一件多么愚蠢的事情。许念念不回答，靳玉就当他默认了，一手扣住他的后脑勺，对着他红润的小嘴上亲了上去。后知后觉的许念念被他亲了个正着，张嘴想骂他，齿关失手，被他迅速攻略成池。终于吻到他想了好几天的小嘴，靳玉呼吸粗重，心情激动难耐。一手托着他的后脑勺，一手环在他腰上，放肆地亲吻着。许念念被他吻得七荤八素，不仅唇瓣被他吮到发痛，舌根被他吸得发麻。这人简直是凶残呐。许念念是喜欢靳玉的，只是这种感情没有那么深，也没发酵的机会。此刻突然被他吻住，除了一开始的抵抗，后面渐渐失去了抵抗的力气，被他吻到腿脚发软。要不是突然察觉到他不安分的手已经窜到内衣里，许念念还没那么快清醒。意识到他的举动，许念念突然清醒，一把将他推开。靳玉也从情欲中清醒，漆黑的凤眸如墨如仇，眼底散布着密不透风的锐芒。我情不自禁，他沙哑着声音解释，本想说不是故意的，话到口中突然意识到自己真是情不自禁，于是诚实地改口了。许念念红着脸，将脸埋在双膝中，事情发展到这个地步，他也是懵逼的。明明前一分钟还在吵架来着，他都恨不得把他的脑袋按粪坑里去洗洗。这下好了，天雷勾动地火，抵死缠绵的一吻，让他觉得自己这个时候发脾气显得矫情。虽然是靳玉主动的，但是他后面也没少回应。许念念羞得不敢抬头，要是情到浓时深情一吻，他可能还不会害羞。这骂着骂着突然就亲到了床上，还你来我往，抵死缠绵，吻得天昏地暗。谁来教教他尴尬这两个字儿怎么写？靳玉也从迷醉中回味过来，他刚刚回应了，到底是个男人。靳玉觉得这个时候他该说些什么表示一下呢？抿了抿唇，他尽量让自己说话的声音听起来没那么沙哑。跟我处对象不？许念念瘫在床上，门外传来靳玉孜孜不倦的拍门声。念念，我煮了粥，你喝吗？许念念不回答，过了一会儿，门又被拍响了。念念，我把你炒菜的锅弄坏了，你出来看看。许念念捂住耳朵，不到一分钟，外面又传来靳玉的声音。你想好了吗？跟我处对象不？说了这句话，像是突然觉得不够表达他的真诚，又补充了一句。我会对你好。许念念忍不住了，掀开被子吼了一句。你闭嘴。哦。十分钟后，门外，靳玉又敲门了。我闭嘴十分钟了，你想好了吗？跟我处对象不？靳玉的声音仿佛魔音穿耳，叫许念念头疼不已。处对象不？处对象不？处对象不？啊，他已经快被他这句话给整崩溃了。靳玉简直刷新了他的三观。
他还是那个说话恨不得都是单音字词蹦出来的禁欲吗？事情回到他和禁欲激吻之后，禁欲问了一句，跟我处对象不？